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宜香，欢迎来到今天的知识系列。那今天要拍的知识是之前出的江国豪，然后田泽纯一跟打者的谢嘉贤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看他的知识吧。好，那首先看到的是江国豪的知识。穿，基本上之前套成那个布里汉搞了一个乌龙。不过后来有直接把江国豪自己的专属姿势给做出来了。穿，那改完之后，这个我是觉得说还蛮像的啦。好，那我们就来看看他的抓到了吧。跑转上又很快，在139的是。有机会 take 啦，但是好像抓不太到。哇！哎，三垒可以，所以代表这张的抓到也还行。好，接下来是他的固定式。哇！丢个两球吧。哇！好，现在换上的是田泽纯一。那这个姿势我自己是蛮喜欢的啦，可惜四月的时候没有出 Top 卡，球种也是很多啊。就这种姿势，其实看就是看他投起来，其实还蛮舒服的，就是蛮流畅的感觉。那就等之后有没有机会啊，出这个大联盟等级的投手的强卡。然后接下来是垒上有人的，看起来差不多。那如果差不多，就丢个两球看一下就好了。那另外一个角度的话，就是看那个树上板就好了。反正很多人是想要看这个姿势嘛。好，抓到嘞！在，哎，也是蛮接近的，120的是。120的是有机会 take 的，但是没有出局。好，抓三垒，三垒应该是抓得到吧？穿，可以啦，可以抓到三垒。然后再接下来的话是谢嘉贤的姿势，我觉得有小不同啦，不过跟当初邓志伟的模板还蛮像的感觉。不过这其实也好啦，就是可以多出一点这种用模板相似的球员啊去改的。那至少他是有姿势的。Best on ball。好，丢出一个保送。好了，那今天的这个姿势就到这结束了。如果喜欢的话，可以帮我喜欢让更多知道。那我们就下期再见，也期待官方出更多姿势了。拜拜。